没有时间为新民特工，无名酒使觉醒哀悼。下一个登场的被 SBI 干趴的游戏是肯泽拉传说扎乌。严格来说，肯泽拉传说扎乌并不算是新游戏，其发售时间是今年的4月23号，但是直到10月才算入土。由于肯泽拉传说扎乌的销售失利，就在10月18号，游戏开发商 Sergeant Studios 正式发布公告，宣布将裁撤部分员工，暂停旗下的游戏部门。事实上，单从内容上看，肯泽拉传说扎乌并不算很差。游戏由 EA 投资发行， Sergeant Studios 负责开发，常见的类银河恶魔城玩法，搭配以非洲民间传说和制作人个人经历为原型的阐述关于父子亲情的温馨故事。作为独立游戏，也得到了 IGN 7分好评。之所以游戏销量惨淡，制作组沦落到停运解散的地步，主要原因还是因为 SBI。Sergeant Studios 的联合创始人，肯泽拉传说扎乌的制作人阿布巴卡尔·萨利姆，是一名英国肯尼亚裔黑人男演员与电子游戏配音员。他最出名的工作履历就是曾与育碧合作，为《刺客信条：起源》的主角巴耶克提供配音与动捕。阿布巴卡尔·萨利姆本人十分推崇游戏多元化，他与 SBI 高层领导有余甚笃，曾与 SBI COO David、CEO Kim以及编剧 Emily 合伙开过一家名为 BB Secret 的公司。据网友透露，公司名称在法语里有 Sugar Baby Sweet Baby 的含义。虽然名义上开发制作肯泽拉传说扎乌是为了推广非洲本土文化，缅怀过世多年的父亲，但在 SBI 的官网上，网友依然能找到肯泽拉传说扎乌里 SBI 参与开发的痕迹。网友质疑，如果这只是一款想要推广肯尼亚文化、讲述制作人父亲的故事的游戏，为什么还要邀请 SBI 参与？如同育碧在《刺客信条：影》里将黑人武士迷住设定为主角一般，肯泽拉传说扎乌制作组究竟是想宣传非洲本土文化，还是以此为名宣传游戏多元文化，宣传 SBI？ 许多曾对游戏充满期待的网友，在得知游戏有 SBI 参与后，都选择了放弃购买。油管官方宣传片的评论区，按照时间排序，能很明显的看到，国外玩家在得知游戏有 SBI 参与开发后，对于这款游戏的态度转变。游戏也被列入由玩家自制的 SBI 游戏避雷榜单 SBID 之中。出于对 SBI 的厌恶，游戏也在发售之前就遭到了众多玩家的抵制。作为一款独立游戏，肯泽拉传说扎乌在玩家圈子里的热度并不算低。诚如制作人萨利姆所说，随着游戏的发布，网上那些攻击游戏的言论已经达到了白热化的程度。萨利姆正面回应网友质疑的视频，在个人粉丝只有4万的情况下，于 X 上取得了上百万的播放。无论是 Reddit 还是 X， 网友无时无刻不在提醒萨利姆远离 SBI。 都说黑红也是红，但很明显，对 SBI 的厌恶已经普遍影响了玩家对游戏的购买欲望。制作组也曾做出过一些努力，比如游戏发售前雇佣顶着美女头像与育碧星战同款型号的机器人水军给游戏刷好评。游戏发售后，阿布巴卡尔萨利姆本人亲自出面，在媒体采访、社交平台上正面回应针对这款游戏的种族主义言论，公开为游戏多元文化站台，还将游戏从原本将近20美元的售价降低到了15美元以下。但这些行为举措不仅没能挽救游戏的销量，反而在某种层面上坐实了玩家对游戏宣传 SBI、 宣传多元文化的质疑。游戏发布当天， Steam 玩家在线峰值最高也只达到了287。游戏发售数月，截至目前，游戏 Steam 玩家评论数依旧只有500多条。虽然公司创始人阿布巴卡尔萨利姆宣称游戏销量表现良好，然而制作组于今年7月就已经裁撤10几名员工，直到近期整个游戏部门彻底暂停运营，似乎表明游戏的实际销量远不如制作人本人说的那样乐观。祸乱人心，倒果为因，由于 SBI 的干预，无名酒使制作拉胯，玩家因此厌恶 SBI， 但 SBI 的支持者却将游戏翻车的锅直接归咎于玩家对 SBI 的仇恨。而类似情况同样发生在了肯泽拉传说扎乌上。 SBI 喜欢把游戏角色变丑，强行插入 LGBT
LGBT 属性，摧毁玩家喜欢的游戏。玩家因此通过抵制有 SBI 参与的肯泽拉传说扎乌来抵制 SBI， 这是再浅显不过的道理。但在部分支持 SBI 的国外网友看来， SBI 喜欢将游戏角色黑化，而玩家不喜欢 SBI， 所以玩家不喜欢黑人，因此由黑人领导制作以黑人为主角的肯泽拉传说扎乌才会遭到玩家抵制。玩家不是在反抗 SBI， 而是在宣扬种族主义，断章取义，混淆视听。看到 SBI 支持者如此着急胡乱给玩家扣帽子，说明玩家的抵制确实取到了一定的效果，明文退款，有 SBI 不玩。也许这种态度可能确实有些极端，不过从结果来看，在各大游戏厂商都在主动拥抱 DEI， 热衷于给玩家喂屎的当下游戏圈，这样做确实是抵制 SBI 最有效的方式。肯泽拉传说扎乌不是 SBI 毁掉的第一个游戏， Sergeant Studios 也不是 SBI 毁掉的第一个游戏工作室。正如美女记者 Very Dark 近期评价肯泽拉传说扎乌这款游戏时所说，尽管开发者声称他们面向现代受众开发游戏，但这些现代受众并不存在，大多数支持这些理念的人并不是真正的游戏玩家，开发者应该关注制作那些能吸引玩家的游戏，而不是强行推行他们的个人观点。